好，同学们，下面说一下我们吹灰舞第2部分的分解动作。好，我们上节课停在这里。哈 ，elbow side, give me a fist， 来起。好，准备6、7、8啊，1哒2哒3哒4。好，然后继续往下看，5哒6 ，turn 7哒8哒的1啊。好，我们详细说一下这个8拍。首先我们这个8拍涉及到2个基础元素，一个是 Brooklyn 的变形动作，另外一个是 Which Away 的变形动作。我们先说 Brooklyn 啊 ，Brooklyn 的动作最基础的动作是这样的，1、2、3、4，对不对？我们这个动作有一点点的变形啊，看好，我们从这儿开始接，走，大 and 大啊，它只是一侧的，像只有右侧做 Brooklyn and show，and 只有右侧做 Brooklyn and show， 好吧？好，我们跟 timing， 我们跟 counts 来一遍，6、7、8，1哒2哒3哒4。好，下面涉及到我们第2个基本元素，叫 which away。好 ，which away， 看好。首先，我希望你们的脚向后，然后从后面向里转，绕个圈，放到前边 ，and kick out， 伸直 kick out，OK。然后你们的左手就扶在脑侧就好了，左手扶在脑侧，然后右手呢跟你的脚是 same direction，先打开手掌，给我一个 circle and punch out， 然后握拳 out circle and 啪，好吗？来配合一下我们脚步动作，来准备 which away 5、6、7、8，蹦蹦哈啊，再来一遍5、6、7、8，蹦蹦哈，嘿嘿5、6、7、8，蹦蹦哈。好了 ，which away 做完之后，我们紧接着是把你的伸出去的右腿放到后边 cross， 然后向右边转，向右边转个圈 and 7、8，啊，这个地方。就给我一个大的 crunch 就好啊，这个是我们 easier way。那王一博他原版的动作是一个大跳，它是蹦，它是这样跳的。那大家可以选择 easier way， 来个蹦也可以啊。从侧面看一下，右脚先一个小抬，然后大的 high knee 的右脚蹦大，6、7、8蹦大，6、7、8蹦大，好啦。然后结束之后，新的一个8拍给我一个拍子就可以，打大扔上去，看好这个地方手臂动作是一个 circle， circle 啊。circle and 伸开手向上丢啊，这是手部动作，加上我们身体的韵律 ，so down and up， 结束，好，学会了吗？